这是网络游戏玩家梦寐以求的体验。要是能在现场经历这个事件，我灵魂会被锁在这个游戏里面，再也跑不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 KT。我相信在大家心里，对于网络游戏多少都有这样的期待跟幻想。只有少数人经历了史诗级事件，从没有人去过的秘境，全伺服器独一无二的装备，跨越游戏跟现实边界的冒险。但同时啊，玩家都很清楚，现实很残酷，游戏也是要卖钱，花了钱的产品就需要公平性，所以为了公平性，那些独一无二的冒险跟幻想就遥不可及。但《太空战士14：重生》的故事，解放了玩家心中对现实的拉扯，带给这群玩家真正的 Final Fantasy。当时魔兽世界已经是全球网络游戏霸主，但史克威尔仗着自己有过去的经验，他的开发组没有人玩过魔兽世界，而太过自信的结果就是呢，太空战士14上市的时候，从操作、UI、战斗系统、流畅度、末期内容全部都爆炸，烂到 CEO 要撰文出面道歉。史克威尔这个品牌形象就是大危机，而被派来接手的吉田直树决定砍掉重练。游戏还是持续更新，玩家数量的人逐步跌落，但天上出现一个红色的月亮，随着游戏每次更新，这个红色的月亮越来越靠近地表。而这段时间内，玩家登入游戏从旅店醒来之前，偶尔会梦到世界毁灭的噩梦，但这个时候玩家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随着后续的更新，新的剧情揭露这个红月是敌国将领召唤的卫星 Dalamon 即将坠落，冲击整个大地，怪物开始四处肆虐， GM 甚至还手动召唤怪物进攻城市，玩家们也全力集结防卫，整个游戏世界弥漫着毁灭的气氛。 FF14 1.0 官服当天，所有的玩家集结着看着天上即将砸下来的 Dalamon， 一起度过最后的时光。而当伺服器终于关闭的时候，玩家们看到这段动画，战士们全力阻挡敌国进攻，而达尔蒙在空中爆裂，出现在众人面前的是巴哈姆特。对，在 1.0 正片从未出场，保留到最后一刻。FF 系列甚至游戏列最有名的召唤兽，在这个时候降临，要毁灭整个游戏。而面对巴哈姆特，玩家方的大法师 Louis Watt 用尽最后的力量，将玩家从战场上传送到游戏时间5年后的未来。这个时候，游戏内的世界和游戏本身一起结束了。2012年11月11日，《太空战士14》关闭伺服器，而后经过初次的 beta 测试，于隔年2013年8月27号再次上线 2.0 版本 Realm Reborn。但如果玩家发现这不是只是一个改版而已，而是用新的引擎重新打造了整个新游戏，游戏改进了之前的各种问题，大受好评。而当初 1.0 版本的玩家被赋予 Legacy 的称号，在后续的游戏过程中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对话， NPC 会知道他们是经历过那场大战的战士。在游戏 2.0 版本的参与人员名单里面，这些玩家的名字也被列入感谢名单。而从此之后， FF14 营运超过10年，到现在成为世界顶尖的网络游戏，也是目前为止太空战士收益最高的一代。这个重生的故事没有办法复制，它需要太多的条件才能成就，它需要一个稀烂的网络游戏，它需要一个疯狂的提案，需要愿意同意实行这个提案的高层，还要能够将这一切化为现实的团队跟制作人。他需要优秀的专案管理能力，在有限的时间内完美交件。他需要了解玩家，还有对游戏极大的热情。要是我在现场经历过这个事件，我会永远无法离开这个游戏。各位，你经历过什么永生难忘的游戏事件吗？欢迎留言讨论，也欢迎订阅分享。这里是 KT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